说人情冷暖，诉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翠花的秘密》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小林得知婆婆最近腰疼，走路都费劲儿，现在连门都不敢出了，她觉得好笑。之前婆婆每天都要跳广场舞的，现在却天天待在家里，不能出门，估计心里憋屈坏了吧。小林没有和婆婆住在一起，婆婆也没有告诉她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腿疼，所以她也就当作不知道这回事儿。可就在前几天，小林从老公的嘴里得知婆婆的腿疼的情况愈发严重了，膝盖都肿了，已经不能下床走路了，婆婆只好住进医院里开始接受治疗。现在婆婆的具体情况，小林都是从老公的嘴里得知的。她现在并不会主动去关心婆婆的身体情况，她就是这样的人，有些事情她装都装不出来。一直以来，小林和婆婆之间的关系都不太好，就算婆婆现在生病住院了，小林知道这个消息后也没有太放在心上。她婆婆有儿有女，这个时候轮不到我这个儿媳妇儿跑去医院里献殷勤。不过让小林想不通的是，别人家的婆婆都会帮忙带孙子孙女儿，累是累一点，可平时啥事儿都没有，而她自己的婆婆不愿意帮忙带孙子，却每天都跑去跳广场舞。按理说婆婆的身体应该更好才对，谁能想到婆婆居然因为跳广场舞把自己给跳进医院里。小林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。这一次婆婆因为腿疼的毛病，前前后后在医院里治疗了10天。在这10天的时间里，老公不管怎么劝说她，小林始终不愿意去医院里看望一眼婆婆。不要先去责怪小林这个儿媳妇不孝顺，她和婆婆之间的关系之所以如此冷淡，那肯定是有原因的。在2年前，小林生完孩子坐月子时，婆婆对她做出种种奇葩的行为，小林到现在还是耿耿于怀，都说月子之仇不共戴天，想当初婆婆能那么无情，现在就别怪儿媳妇无义。老婆，我知道你还在生我妈的气，心里埋怨她你坐月子的时候没有尽心尽力地照顾你。可事情都过去那么长时间了，现在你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去医院里看看我妈，给彼此一个台阶下，行不行？不行，我是不会去医院里看你望你妈的。有些事情在你心里已经过去了，可是在我这儿过不去。在我最难的时候，你妈是怎么对我的？就是因为她现在生病了，我就要去孝顺她，讨好她吗？我做不到。老公看到老婆的态度如此坚决，他也不敢再多说什么了。本身母亲也有不对的地方，难怪老婆心里会有怨气。唉，既然她不愿意去医院看望婆婆，那就算了。小林的婆婆性格有些强势，在她没有嫁进来之前，在这个家里婆婆是说一不二，谁都要听她的指挥和领导。可儿媳妇儿本身和婆婆之间就没有血缘关系，婆婆要不是把儿媳妇儿当一回事儿，那儿媳妇儿肯定也不会惯着你。2年前，小林去医院里生孩子，本来她和婆婆都已经说好了，婆婆到时候会陪着儿媳妇儿一起去医院的。可真到了小林生孩子的这一天，婆婆却突然说她去不了医院，因为她感冒了。婆婆说她现在这种情况去了医院，不但不能帮儿媳妇做什么，反而有可能会帮倒忙，尤其是被医生发现了，可能还会把婆婆给赶出来，所以婆婆说她不敢去医院了。小林也是第一次生孩子，她没有什么经验，很紧张很害怕，婆婆却突然不来了，小林和老公面面相觑，一时间都有些慌了。她赶紧掏出手机给娘家妈打出去了一个电话，让自己的母亲赶到医院里来帮忙。
小林担心到时候孩子出生后，老公他一个人可能忙不过来。小林这一次生孩子在医院里住了6天，前2天没有动静，后来花了1天1夜的时间才把孩子生出来。生完孩子后又在医院里躺了2天。前后折腾了这么长时间，生完孩子后的小林身体极度虚弱，疲惫不堪。老公也跟着熬了几天几夜，人也变得很憔悴了。多亏有了娘家妈的帮忙，小两口在医院里才不至于手忙脚乱的。几天后，小林带着孩子顺利地出了院，回家坐了月子。这个时候，婆婆倒是出现了，嘴里说着要来照顾儿媳妇坐月子。小林的母亲一看亲家来了，她也就打算回去了。毕竟女儿的婆婆口口声声说她是专门来照顾儿媳妇坐月子的，所以她也就没有必要继续留在女儿家了。婆婆来到儿媳妇家里，第一件事就是把儿子赶去旁边的卧室里睡觉。儿子一脸的疲惫，她全都看在眼里。婆婆说晚上由她陪着儿媳妇和孙子在主卧室里，夜里也能方便照顾孩子。儿子还是要去上班，如果夜里休息不好，肯定要影响工作的。小林一开始是不满意婆婆这样安排的，孩子又不是她一个人的，她拼死拼活地把孩子生下来，接下来她还要没日没夜地陪着孩子。难道老公就可以这么轻松地当上爸爸了吗？如果孩子夜里哭了、饿了、尿了，最起码还能让老公起来帮帮忙。可是现在婆婆让自己的儿子躲到旁边的卧室里去睡觉，这算怎么回事儿？可最终小林还是接受了这样的安排。现在有了孩子，家里的经济压力就大了，老公明天就要去上班了，既然婆婆承诺夜里会起来帮忙照顾孩子，那就让老公好好休息去吧。可是在接下来的几天时间里，小林直接被婆婆的所作所为给震惊到了。婆婆除了给儿媳妇一天做3顿饭之外，其他的任何事情都不管了。只要孩子在一边哼哼唧唧的，她就会认为是饿了，赶紧把睡着的儿媳妇叫醒，把孙子往儿媳妇的怀里一塞，然后她转身就走。一天折腾无数遍，小林白天根本得不到好好的休息。白天还好说，尤其是到了夜里，婆婆一旦睡着了之后，小林不管怎么喊她都喊不醒婆婆，哪怕孩子是在一旁哇哇大哭，婆婆从头到尾好像根本听不到一样。妈妈，孩子哭了，你起来看看是不是宝宝饿了，我现在奶水不多，孩子也吃不饱，你起来给孩子冲点奶粉喝吧。妈妈，你快醒醒啊，宝宝在旁边哼哼唧唧半天了，你来帮我看看是不是尿了，宝宝不舒服，你给宝宝换个尿不湿吧。妈，我腰疼的不行了，起不来了，你能不能给我倒一杯白开水给我喝。从头到尾，小林都像是在自言自语一样，她不管怎么呼喊婆婆，婆婆睡在一旁始终是纹丝不动，她只能强撑着虚弱的身子去照顾宝宝，也不能让孩子一直哭啊，白天休息不好，夜里又不停地起夜，小林感觉自己的腰都快断了。说好了来照顾自己，婆婆就是这么照顾人的吗？怪不得人家都说你永远叫不醒一个在装睡的人。可是等天亮了以后，当小林把夜里发生的事情告诉婆婆的时候，婆婆却说她什么都不知道，也没有听见儿媳妇在叫她。婆婆给出的解释是睡着之前吃了一点感冒药，可能是感冒药里有安定的成分，所以她睡着了之后就什么也没有听到。婆婆来家里的第3天，小林实在受不了了，她悄悄地跟老公说，你妈不会是装的吧，她夜里睡着了，我怎么喊都喊不醒，说好了给我打把手，可夜里全程都是我一个人在照顾宝宝，既然这样的话，你让你妈搬出去住吧，夜里还是你来陪着我。
老婆，你快别胡思乱想了，我妈不是那样的人。她既然愿意主动来照顾你坐月子，那她就不可能在你面前装模作样的。可能我妈白天带孩子累了，夜里睡得比较沉，你千万别把我妈往坏处想啊。好吧，人家母子连心，就算婆婆是装的，可老公不相信，小林也是没有办法。她自己一夜一夜地熬着，婆婆始终说她睡着了之后就听不到什么动静了。小林也是拿着婆婆一丁点办法都没有。这几天小林虽然对婆婆有些不满，可她并没有在婆婆面前说过一句难听的话。在她生完孩子坐完月子的第八天，婆婆却突然提出来要回去了，搞得小林是一头雾水。小林啊，你看我在这儿也帮不上你什么忙，夜里我睡着了，你叫我也听不到。这几天我看你身体啊也恢复的差不多了，不如我就先回去了。我看你照顾宝宝挺利索的，什么活也都会干，比我强多了，这样啊我也就放心了。妈，你难道是累着了吗？我才刚月第八天你就要回去了，你走了我连吃饭都是问题啊。你说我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可是我这几天天天腰疼的要死啊，在你面前我都是强忍着。你儿子白天要上班不在家，你怎么把我一个人丢在家里啊？哟，儿媳妇你腰疼呀，你看我这个人也不太会照顾人，不如你再把你妈叫回来照顾你几天，一个是婆婆，一个是你妈，咱们两个人轮着照顾你一段时间，你这不就出月子了吗？你妈要是愿意来那最好了。婆婆啊，你既然不愿意在这儿待了，那你就回去吧，至于以后我让谁来照顾我，那就不需要你操心了，你跟你儿子说一声，只要他同意你离开你就走吧。第二天一早，婆婆收拾好了自己的东西，就潇潇洒洒地离开了儿子家。老公还替自己的母亲说了好话：老婆，你千万别生我妈的气，她不是不想照顾你，只是她不太会照顾人。这几天为了照顾你和孩子，我妈都没有下过楼，她说她自己都快闷坏了。看我妈也挺可怜的，我就让她先回去了。我妈临走的时候还让我花钱请个月嫂来照顾你呢，你看我妈还是挺关心你的，不如咱们就请个月嫂吧。小林从牙缝里挤出一句话：你自己看着安排吧，不过你记住了，我生孩子你妈从头到尾就来照顾我八天，一天给我做三顿饭，其他什么事儿都不管了。以后我要这么对她，你可千万别有意见。婆婆这个人从来都是怎么想就怎么做，你还不如一开始就不答应要来照顾儿媳妇坐月子呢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小林一开始就会花钱请月嫂，可现在你想一出是一出，儿媳妇对你一点好感都没有了。不过婆婆走了也好，接下来的日子有了月嫂的帮忙，小林的日子就好过多了。宝宝交给月嫂来照顾，小林就能得到充分的休息，腰疼的毛病也一天天缓解了。不过这样一来，小林对这个婆媳的关系也是跑不了了。她有什么事情从来不肯跟婆婆说，婆婆没事也不会在儿媳妇面前晃悠。好在他们不住在一起，也不用天天见面。一转眼，婆婆在医院里住院十天就出院了，回家还要继续养着，广场舞估计一时半会儿是跳不了了。老婆，之前我妈在医院里住院，你不是不想去看她也就算了，你自己带着孩子去医院也不方便，可现在我妈都出院了，你就给我个面子去看看她，以前的事儿就让她过去吧。就算你和我妈相处不来，可我对你还不行吗？只要你给我这个面子，以后家里什么事儿我都听你的。好，我听你的。老公，你让我去看望你妈我就去，毕竟以前我生孩子时你妈还照顾过我八天呢，我可不敢忘啊。
第二天一早，小林二话没说，从超市里买了两箱牛奶，就直奔婆婆家而去。她接下来要给婆婆做的饭，现在婆婆的身体不舒服，她也要做8天饭给婆婆吃。至于8天后婆婆家所有的事情，小林再也不会管了。来到婆婆家，小林看婆婆还躺在床上，她内心是毫无波澜，然后直接奔厨房给婆婆做好了早饭。婆婆此时此刻当然不知道儿媳妇心里是怎么想的，当她看到儿媳妇端着早饭走过来，婆婆的心里还有一点感动呢。这次她住院10天，这段时间把自己的儿子和女儿都给忙坏了，如果现在儿媳妇愿意来照顾她，那简直是再好不过了。不过这只是婆婆一厢情愿的想法，小林只会给婆婆一天做3顿饭，她看着婆婆吃下去然后就离开了。至于婆婆提出来想上卫生间、想换衣服、想要洗澡的各种诉求，小林也假装听不见，找你儿子女儿去，我只负责给你一天做3顿饭。第8天的时候，小林就决定明天不再来了。她在离开婆婆家之前，也把憋了2年的心里话终于说出来了。婆婆，我当时坐月子时你前后照顾我了8天，现在我把你这份恩情也给你还了，从此以后咱们俩算是两清了。我和你之间本来也就没有什么，只是因为我嫁给了你儿子才愿意叫你一声妈，可是你是怎么对我的你比任何人都清楚，以后咱们俩之间更没有什么好说的，但凡你有事儿，你就去找你女儿和儿子帮忙吧。小林呐，我好歹也是你婆婆，你是怎么跟我说话的？你是想把我气死吗？可小林却没有继续搭理婆婆，8天的任务她已经完成了，也给足了老公面子，她一秒钟也没有在婆婆家多待，立马离开了婆婆的家。你做初一，那我就做15。回到家，老公看到小林回来了，他立马嬉皮笑脸地迎上去跟老婆说，老婆辛苦了，谢谢你这段时间愿意照顾我妈，你可是帮了我们大忙了。老公，你妈的恩情我已经还回去了，至于以后你愿意怎么去孝顺你父母，我肯定不会多加干涉，因为他们生了你养了你，可这一切跟我没有任何关系，以后你们家的事情你不要在我面前提任何要求了，我也不会再帮忙了。到时候如果你再来道德绑架我，小心我跟你没有完哦。好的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